大龄玩具。大家好，我是 Summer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玩的就是一个真的可以洗的洗衣机玩具，还有一个真的可以搅拌的搅拌机玩具。哇哦，到底它们真的可以洗，还是真的可以搅呢？我们就一起去实验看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玩一玩这个洗衣机了。大家看这个外观啊，这上面看到没有？哦，有很多按键哦，洗衣机的这个钮的地方，然后时间，哦，热水还是冷水？这边呢还有一个出水孔，洗完衣服呢就可以把水流出去。哦，那没有，里面很像洗衣机的那个滚筒哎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到底这个真的可以洗还是不能洗呢？你好呀！哦，这个是洗衣机吗？太棒了！正好我的衣服有点脏，可以帮我洗一下吗？没问题呀。突然脱掉，有点害羞。不过我一会儿再来吧。给你。芭比呀，还害羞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就帮她洗衣服吧。当然就需要水，洗衣服得要水，洗衣剂。我们就把这个打开，把芭比的脏衣服放进去，然后呢，为它加上一点洗衣剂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把水加进去，盖上盖子，现在就开始洗衣服吧。哦，真的开始洗了。哦，我觉得差不多洗好了。现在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水啊给倒出去了。让我们用排水管，就可以把洗完衣服的脏水呢全部都倒出去喽。芭比的衣服质量不太好，还掉色，变成粉红色了。现在还有很多泡泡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需要再清洗一下，这样呢，衣服的泡泡就会没有了。突然就是快速旋转，应该是到洗衣的最后的部分了。差不多好了。现在呢，衣服已经洗完了。看，哇，洗的衣服好干净。作为一个玩具洗衣机，居然真的可以洗衣服，太神奇了吧！要赶快把这个衣服给芭比了。芭比怎么还没来呢？ Summer， 我的衣服都给我洗好了吗？当然，你看我都给你洗的好干净了，你快看看。哇，好干净啊！我要赶快穿穿看看。哇，衣服上有好多香香的味道。谢谢你啊 ，Summer。拜拜。짠짠，这个呢就是我刚才写过字的毛笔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就用这个洗衣机来把这个毛笔洗干净吧。先把水倒进去，然后呢，再加一点洗洁精。如果有一个架子可以把它架起来的话，就可以成为自动的了。现在差不多了。我觉得可以排水了，又变成蓝色的了，刚才明明是粉色的。但是大家看这上面呢，还是有一些蓝色，可能光靠这个小小的洗衣机呢是不行的。不过呢，这么小可以洗衣服，也可以洗毛笔，已经很不错了。刚才呢，我们玩了非常有趣的洗衣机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真的可以搅拌的搅拌机玩具哦。大家看一下这个长的哈，这边是一个盆儿，然后呢，这里面就会放上一些东西，然后我们来搅拌，来试试它可不可以啊？Summer， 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搅拌机，这么神奇呀！真好，我好饿呀！可以给我做点吃的吗？你用这个吗？有办法了，用这个做鸡蛋怎么样？真的吗？好期待呀！准备了一颗鸡蛋，
鸡蛋打好之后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蛋黄给取出来。其实有一个很简单的办法。哇哦！这样蛋黄就出来了，这里面就只剩下蛋清了，是很聪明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开始搅拌吧。然后我们就把蛋清这样一直搅，一直搅，一直搅，直到搅到很多泡泡出来。啊，这个要等到什么时候呀？一会儿就好了，再等等啊。哇，你们看，这个已经开始有泡泡哎，哇，好像快成了。我们要做这个糖霜饼干呢，需要一些白砂糖，我们放一点进去吧，但不要加太多了。再把它搅拌均匀。哇，你们看，很多泡泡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做这个小饼干了。不过呢，可以加一点颜色，让它好看一下。哦，变成蓝色的了。对，哇，你们看，很像奶油哎。OK， 现在呢，差不多已经把颜色都搅拌均匀了。那我们就开始做这个饼干吧。짜잔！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做饼干了。把我们已经调好了这个蛋白放进去，看看能不能做成饼干。现在呢，我这个上面基本上已经加热了，让我们放进去试试吧。哇，为什么是水呢？证明呢搅拌的不够均匀。我们既然刚刚这个也不要浪费了，把它煎了。哦，你看我这个还是可以的哈，这个泡沫煎起来它还是一整块的。这是我今天做的糖霜饼干，用那个迷你搅拌机做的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哦，芭比，快点看我为你做的超级好吃的蛋霜饼干，要不要尝一下？这个应该很好吃吧？啊，我先打包回去吃了，好不好？啊 ，Summer， 谢谢你了，那我下次再来吧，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今天呢，我就玩了这个非常有趣的迷你洗衣机，还有迷你搅拌机，你们觉得哪个更好玩呢？如果觉得洗衣机更好玩的话，请留言1；如果觉得搅拌机更好玩的话，请留言2，一定要记得告诉我哟。那么我们下次视频再见吧！离开之前不要忘记点赞还有订阅哦，拜拜。